比如全美华商所选出的华商小姐张孝惠，今天由她的母亲陪同，回国参加双十国庆的这项活动。张孝惠小姐今年20岁，是浙江人，现在就读于加州大学的辅导系。这位出生在加州的华商小姐是第一次回到祖国。他们一行除了参观国庆的各项活动之外，还要到中南部去游览。